圣经微播，欧伯平牧师每周为你介绍圣经知识，刻画入微，发挥微言大义，激活你爱读圣经的心智。点解《使徒行传》又可以叫做《祈祷行传》呢？我哋曾经听过好多人讲，《使徒行传》当然就系啲使徒嘅举动啦，佢哋嘅行动啦。不过佢哋嘅行动，佢哋嘅举动，其实就系传福音啫。用我哋今日嘅说话就宣教啦。响呢个过程之中，圣灵嘅工作就好重要噃。带领他们一步一步跨越很多难关，打破很多框框的。所以也都有人说了，《使徒行传》可以叫做其实是《圣灵行传》不过比较少人留意，其实《使徒行传》都可以叫做《祈祷行传》的。因为没错了，是圣灵带领这些信徒的行动。但是啲使徒佢哋点样去领略，点样去体会圣灵嘅引导呢？或者用我哋今日嘅说话讲，点样去支取经历圣灵嘅能力呢？其中一个好重要嘅过程唔系咩神秘感嘅噃，就系透过祈祷啦。所以《使徒行传》都系一本记载祈祷嘅书卷嚟嘅。整个《使徒行传》第28章几乎每一章都有记载到祈祷的事件的。简单举例，第一章当他们很迷糊的时候，耶稣受难复活又升天走了，怎么算呢？他们在祈祷之中去仰望究竟下一步应该怎样做。第二章我哋话系呢个圣灵降临咯，但嗰个系咩场合嚟嘅呢？其实又系佢哋一齐祈祷嘅场合，然后经历圣灵降临嘅。好啦，第三章呢就记载佢哋第一次俾人拉俾人锁咁啦。嗱，究竟系一件咩事啊？原来是他们去圣殿祈祷，在这个去圣殿祈祷的过程之中，心里面就有感动去医好一个瘸子，以致产生以后的事情的。去到第四章了，他们第一次被拉被锁之后呢，就被人打一身，吓一轮就放出来啦。放出来之后做什么？又回去祈祷求上帝给他们有力量有智慧，继续这样去传扬福音我举例了四章，都是开头的四章。其实《使徒行传》每一章几乎都记载这些祈祷的事件，就叫他们去体会圣灵的工作的。所以《使徒行传》其实都可以说是祈祷行传来的。多谢你收听网播时代 Times on Air。